嗨，大家好，这里是你们的静哥。那我们在这一节课当中呢，将带咱们大家进行一个渲染，因为我们通过前几节课的一个学习呢，已经把这个整个吸尘器的这个造型表现呢，给它塑造完成了。那在这一节课当中呢，我将带咱们大家把这个材质表现进行一个渲染和处理。好，那这时候呢，我们折回到我们的 CCD 当中。好，如果咱们大家对静哥的一个课程比较感兴趣的话，也希望咱们大家可以点赞、关注与分享。有咱们大家关注真好，也希望咱们大家每天都可以开心与快乐。好，那在这里面呢，我用到的是这个，我在创作这个效果的时候是用到的是阿诺德渲染器啊。我现在呢，先把整体的一个造型先给它处理一下。在这儿呢，我去加载一个舞台啊。哦，这面不要用插件了吧？因为我一用插件的话，咱们大家很多同学就是那个什么啊，就感觉缺了这个插件之后，就感觉自己什么都不能做了啊。所以说我为了避免咱们大家这样的一个误区啊，我这个时候还是手动做吧。其实插件的一个主要目的是什么呢？其实咱们大家也没必要就是说什么东西都要用插件，就是插件的一个主要目的就是方便你或者说快速去做一些东西。比如说就这个舞台吧，这个舞台的话，如果我用插件的话，可能就是2秒钟啊就建出来了。但是如果我这个手动去建的话，我可能需要2分钟，是吧？需要2分钟去建。这个就是说，因为我遇见过很多的一些学生啊，就是我在演示的时候用插件啊，他就必须要用插件啊，就是为了这个课程，他宁愿不做，他也要把这个插件先给安装上去。我感觉这是不好的，所以说我这样的话就以身作则吧，然后我就不用插件，我就这样手动的去创建一个，然后咱们大家不管你有没有这样的一个插件，你手动创建，最起码CCD 是可以的，是吧？所以说呢，我不知道，我只能说去发表我对这个问题的一个看法啊，就是说有没有插件，其实你都可以继续去创作的，明白吗？就这个舞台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插件啊，其实你点击一下，2秒钟这个做出来。但是呢，没有的话也不要太过于焦躁啊，就感觉好像没有的话就失去了整个全世界一样啊，不要这样啊。好，然后我们这时候呢，把这个舞台给它做一下。做好之后呢，我们就整体给它放置在这儿就可以了。放置在这儿之后呢，我这里面呢去启用我的一个阿诺德的一个实时渲染，然后这个时候呢去加一个天空，然后对它进行一个渲染。我们来看一下整体的一个效果和表现啊，基本上就是这个就是我们创建的一个效果。然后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去选择一个摄像机，选择一个透视摄像机就可以，然后进入到这个摄像机视角，然后把它的一个位置呢给它摆放好就行了。这个我感觉就因人而异了，这个没有说必须要这么摆，或者说怎么去摆，你也可以去摆其他造型，但是在我这儿呢，我就喜欢摆这样的一个造型啊，就这样就可以了好。然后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再去切换一个视图啊，给它改成一个透视图。其实在这个效果当中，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材质呢不是特别多，其实就这么几个材质，一个是这样的一个磨砂的一个反射材质，玻璃材质，红色的一个反射材质，基本上就是这么多，是吧 ？OK 啊，我们这个时候简单的给它加一下就行了。好，那在这儿呢，我们这个时候呢去选择这个创建，在创建当中呢，我们去选择阿诺德选择一个 Standard Surface， 然后为了让咱们大家不要一层一层去选我建议咱们大家可以多复制几个以需这个备用然后在这个效果当中，我们这个时候呢可以把这个天空呢相对来说的颜色色调稍微暗一点它这样的话比较符合我们的一个氛围然后或者说我们先前期给它调亮一点吧不然的话看不清楚好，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们这个时候选中它，然后呢，第一个我说过它是一个黑色的一个灰黑色的一个偏磨砂的一个效果。我们在这个效果当中可以看到这样的话是有点黑了这样吧，就是偏这样的效果，然后给它一个0.45左右这样的一个粗糙度。这样的话，我们做完这个效果之后呢，可以把这个给到它的一切车身这些地方都是可以给到它的。所以说很快这个时候我们这个时候把它给到它，我们这时候可以对它进行一个渲染，我们来看一下简单来看一下是吧？我们这时候先给它加上去，咱们大家先不用去管这个色调什么东西的对不对我们先给它加上去，我们之后这些色调材质的一些其他的一些属性我们再慢慢的去调整它。但是你现在最重要的一个目的是先给它加上去再说然后这一块我去选择这个面工具然后把这个细分线给关闭掉。把这一块先选中，好，这一块呢全部给加选上
然后全部给加选上。好，加选完成之后呢，我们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把这个材质再给到它，对吧？然后还有就是说它的一个这个地方是一个红色啊，所以说我们这个时候再去建一个红色。阿诺德的一个咱们大家还有一点啊，就是说，一直在纠结这个渲染器，你学不学好啊？你渲的好不好？这个我还是说一句话啊，你们金哥我说一下自己的观点啊，你渲染的速度快与不快和你用什么渲染器没有任何关系啊，是跟你的配置有关系，明白吗？啊，是跟你的配置有关系。同样两个运动员，然后去参加比赛，一个是开着跑车去参加，一个是开着自行车去参加，是吧？人呢都是人啊，都是男人，然后四肢都健全，大脑智力都是一样的啊，你不能说。我没有跑过你，是因为我这个人不行啊，不是人不行，是配置不行嘛，就是你的电脑配置不行。一个人开着跑车，一个人开着自行车，那肯定这个速度是不一样的呀，是不是啊？所以说我希望咱们大家以后在评价一个渲染器的快与慢呢，从一个理性的角度去评价，好不好？就是说你不要就是说拿着人家用着阿诺德，但是配置不是特别好的一个情况下，然后呢，你拿了一个配置比较好的情况下，也用的是阿诺德，然后你就说。或者说其他渲染器，或者说这个阿诺德不行，那个不行，这个不行，不是这么回事啊！你如果真的是要真正的去测试，你可以这样去测试，就是说同样的配置啊，同样比较好的配置，一台电脑安装的是其他渲染器，一台电脑安装的是阿诺德渲染器，同时在渲染一张图，而且尺寸、采样、大小都是一样的，同时去渲染，你可以去检测一下。但是你不要就是说在没有这种情况的条件下，就去随意的去抹黑，或者说去评价一个渲染器的一个快与慢，好不好 ？OK 啊，所以说我在这稍微吐槽一下。所以说呢，你这种不好的一些言论呢，会有一个什么不好的一个效果呢？会把一些刚刚要去学习的一些小白和零基础啊，给它带跑偏了。世界上没有说哪一个渲染器不好用，或者说哪个渲染器快与慢，快与慢是跟你的配置有关系。1万块钱的电脑和3万块钱的电脑的一个渲染速度就是不一样，就这么简单。所以说呢，就吐槽这么一下啊。所以说我们这时候接着往下去给它去设置一下。好，然后我们这时候呢，把这一块给它选中。好，然后给到它，我们这时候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就会变成一个红色。好，同样的，我们这时候呢，再去建一个材质，建一个玻璃材质就行了。然后在这儿呢，这些地方呢都可以不用去改，然后把这个透视呢改成一个1，然后呢，在下面的地方有一个这个几何体，勾选一下薄壁就可以了。好，那这个时候我们把这个材质给到这个物体上，然后把这些呢都放置到后面去。好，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内部的一个效果。好，然后呢，在这个效果当中，我们这时候给它独显给它关闭掉。关闭掉之后呢，我把这个呢给它先隐藏一下，把这个地方呢给它加上我们的这个红色的这个反射材质。好，然后基本上就是差不多啊。如果这些地方呢按键的一些地方你想要去更改的话，也可以稍微去更改一些颜色，都是可以的。比如说这些按键，给它更改一个偏浅灰一点的颜色然后我们这个时候能给到它就可以了。好，然后完了之后呢，这个轮胎的这个地方呢，也是一样啊，就是说，我们去选择这个轮胎，然后呢，把这个细分先给关闭掉，选择这个面儿，然后在这个基础当中呢，这个是车轮啊，我们这个时候把这个车轮给它选中，选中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呢，把它这个面儿全部选中，然后给它一个这个红色啊。好，那这时候我们再对它进行一个渲染，我们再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效果就可以出来了，对吧？好，那在这个效果当中呢，我们这个时候再去做一个材质。这个材质呢，我们这个时候不需要有反射，然后给它一个黑色的一个粗糙就可以。我们这个时候给到它。好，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效果就一点点的在塑造当中啊？然后这个时候呢，这个颜色的一个粗糙度感觉有点大了，给它一个0.3吧。基本上这样的话可以。然后呢，再把整个的环境给它稍微的偏暗一点。好，然后同样呢，我们这个时候去打开我们的这个灯光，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去选择一个矩形的一个灯光吧。
然后在这儿呢，我们这个时候稍微的给它进行一个渲染，或者说光影上的一个光照啊，都是可以的。好，然后呢，整体给它加大一点，加大一点，啊，放置在这儿，放置在这儿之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可以把它的一个强度什么东西给加大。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这个地方它就会有这个光泽感啊？然后再调整一下它的一个长度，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效果就可以出来。那同样呢，把这个效果呢可以给它进行一个复制，复制完成之后呢，再给它调整一下。所以说呢，它不是渲染器的问题啊，就是说，因为这3个渲染器我都在用，咱们大家平常可能耳熟能详的3个渲染器，就 OC 啊、RS 啊，还有阿诺德啊，我都在用。我说句实在的，因为这3个渲染器我都在用，所以说我有这个资格啊，我是可以站在我的一个角度当中，有这个资格去评价这3个渲染器啊。就是说，如果咱们在评价的时候，最起码你用过是吧？你用过，你没有用过的话，你不要随便的去抹黑别人啊，或者说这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现象，明白吗？这3个渲染器当中呢，其实我感觉，OC 渲染器是我感觉用起来最不好的一个渲染器，我说实在的。用的最不好。其次呢，就是说我感觉 RS 和阿诺德渲染器是用的最好的渲染器啊。我说实在的，这是我用过来的一个感受啊。因为 OC 渲染器我之前还出过一套教程啊，咱们大家知道的话，应该基本上都有买过啊。因为这个销售量已经有1000多人买过，所以说或多或少吧。然后里面有我的粉丝，然后呢应该买过我的 OC 教程。其实我用过来之后，这3个渲染器还是觉着 RS 和阿诺德是比较好用的啊，其他的 OC 渲染器真的是有点差。体验上有点差。好，那这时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话就打了3盏灯，这3盏灯打出来之后，是不是这个效果也就出来了，对不对 ？OK 啊，所以说非常快，你不需要过多的去对它进行一些操作。这样的话，我们整体的一个什么呢？关于我们的一个这个吸尘器啊这样的一个产品设计呢，从0到1，我带着咱们大家完完整整创作出来了。如果咱们大家对劲哥的一个课程比较感兴趣的话，也希望咱们大家可以点赞、关注与分享。有咱们大家关注真好。也希望咱们大家每天都可以开心与快乐。我是你们的劲哥啊，我们下周不见不散。如果咱们大家想要这节课的一个3视图，或者说想要一些其他的一些资源的话，咱们大家可以扫描一下屏幕上的2维码，然后呢关注一下公众号，或者说加一下我的微信。有什么问题的话，随时在群里或者说微信上跟我说。关注公众号，输入劲哥吸尘器就可以获取。好，如果咱们大家对劲哥的一个课程比较感兴趣的话，也希望咱们大家可以点赞、关注与分享。有咱们大家关注真好，希望咱们大家每天都可以开心与快乐。那这一周的劲哥教你做呢，我们就上到这里，下一周我们不见不散，同学们，拜拜。